棒第一棒，张秋勇师傅。这个澳洲的绿泉包为什么那么厉害呢？澳洲的绿泉包，它是生长在太平洋以及印度洋交汇处的地方，然后它是世界上数一数二最昂贵的鲍鱼品种。重点是它个头特别大哦。那你以为个头大，它的肉就比较出彩吧？没有。它的肉质非常的细致的，而且它的鲍鱼味啊，相当的独特，相当的浓啊，独特，它的营养价值就非常高哦。那所以呢，因此也被称为就是澳洲的海中绿金，这是我们的颜色了吗？啊 ，This is a sign， 对呀 ，This is a sign。罗振国小地上高铁国小 ，Green Day 啊，今天就要吃你们呢。我们还在，大家不要吵架啦，哇，都是好朋友啦。谢谢秋勇师傅，他的名叫做绿城包吸管面，吸管面，什么叫做吸管？要不就，我知道这个，它放进去吹可以吹泡泡，吹泡泡的啦，吹对着水吹，你的中气不足啦，可以呼吸吗？可以呼吸，要煮熟才会开。忘了跟你说到底会不会通啊？你拿一个吹吹看看就知道啦。可以呼吸吗？可以呼吸吗？好了，他的水，他的煤气，他的煤气，这是个洗。好，我们就先把它切成薄片嘛。哎呦，刚开始好大块，对，很大。哦，这是新鲜还是穿烫过的？这是新鲜的，把它放进来水里面。而且它纯被那绿色，然后翡翠，用泡的把它泡熟。那现在这样子没什么味道，熏汁它应该不一样。熏汁什么的？什么？哦，那个像烟熏过的味道。对对对，它味道会比较稍微偏苦一点，所以带点糖下去。哦。熏汁哦，对，猪肉、牛肉，你如果不熏，就是不用烟熏，你可以稍微喷一点在上面煎一煎，也是有这个效果。对，哦，少少的，就是没有那么多，不用这样大费周章了。哦，你吸管面是用炸的，有一半炸，我们打一边用煮的，加上那个切碎番茄，然后我们那种烤过的甜椒跟一些洋葱，做成酱汁，还有这个白花菜。白花菜，白花菜要进去，白花椰，白花椰。就是蔬菜，白花椰跟番茄糊，对吧？对，跟甜椒、红甜椒烤过。哦，那烟熏味好强哦，好香哦。哎，站在这边就下来，算下来，九层塔。时间过了两分钟，过两分钟，高铁要进站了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各位 Luke， 对，内脏要先一起炒着。对。然后我们加装这个熏汁。哦。哇，好酷哦。这一定又熏又鲜的。熏汁为什么会咸？鲜，它会带点苦味耶，因为它是木材那种熏出来的，所以要带点苦味。那不能下太多。对对对对对。对啊，你下多没办法吃啊。嗯，这可以试吃吗？哎，还不行啊。累肥来，要答题才可以试。好了，真的，你这个问题了，我香港人都看不过去了。你点解又不？你的贡真是贡上面笑歪了，真是。说广东话吧。时间剩下两分钟。加油！不要再讲广东话，你这样子，我以为是洪金宝来了。洪拳。你加了什么？吴秉辰，你上次被打的是什么状况？我好像每次穿这个，我做二年多的时候，他没什么生命迹象。哦，哎，他煮过那个绿色还在，对呀，而且很鲜艳。他绿色是品种的关系，跟他吃的食物没关系吧？听说好像吃藻类比较多。微生物啊那些。倒数最后一分钟，最后一分钟。你的这个吸管面刚刚是用水煮过的，对，煮到大概八九分熟。它跟一般的面煮起来是不是要更久？稍微会再多个三十秒左右，才三十秒，对，差不多三十秒。但是看起来面还是蛮硬的哦。对啊，硬哎。差不多，其实这样我觉得差不多了。嗯，感觉哇，熏汁的味道就很重，好迷人哦。刚忘了放。这个被配菜啊，刚刚忘记放进去了，现在还没到，没有关系，现在放进去没有关系，让它融下去就可以了。可以啊，啊，那 cheese 嘞 ？cheese 已经 great 还没有，还没滑，跑下去卤，还没跑，还没跑，有跑过了，刚刚跑过了。哦，你一定要插三根吗？时间还没到，时间哦，两根就好了，完成。生日快乐！哦哦，它带脆口。哦，这鲍鱼有跟。大型的九孔鲍鱼有很大的差别吗？它的肉质如何？硬 Q 弹 Q 脆 Q 的 Q 带脆 Q 带脆，刚好下一个那烟熏的，有那个有，但闻起来也是
吃起来是，如果它闻起来像，吃起来像闻起来那样的话，哦，那就太重，它不会很对。好赞哦！烟熏很淡，嗯，其实没有很浓，微。然后那个内脏，大概要吃到中后段才会感觉到那内脏的味道，口感吗？口感。你看到韩国的那个鲍鱼粥，嗯，它内脏煮出来那个偏绿的那个粥，对对对，那样的味道就它这种闻就这么很，这个没有，嗯，它没有。好啦，你就吃这一道喽。哦，嗯，你试试看喽，换手喽。那我磕你。好千姿百态，乱七八糟。讨厌哦，好讨厌哦。他以为他比得过我们呢，笑死人了。他不知道我很有才华的。你们争气一点啊，说话呀。哎，不是我不争气，不好意思，你要先上那个高铁过桥了。这个厨师不是师傅。谢谢，加油，各位加油。